匪大队长吴志国也在现场，而他这个眼神似乎也无意间看见过内容。随后经生活转身，便亲自把文件送达司令办公室，并且转交给副官白小年手中。最后由白小年打开查阅后，亲手将文件放进司令办公抽屉内。可等2天后，在众多特务的秘密监视下，城隍庙前的告示栏旁，瘸子再次神奇出现，竟然果真将假情报粘贴出来。10月31挂尾等齐聚，百草堂请同志袭杀之。其实，在电影风声中，抓捕老鬼行动只不过是日军单方面一厢情愿，而2名反抗同志早就已经相认了。最初是单方面的，可当吴志国站在阳台独自唱空城戏时，顾小梦惊讶的眼神就已经意识到信号。虽然2人在相互聊天中只是说明都是唐山人，其实就在确认对方身份的过程。只不过当时顾小梦并不清楚吴志国就是老鬼，而风声最为精彩的却是2人相互掩护以及内心不畏艰险的精神。第一，揭发对方造成明哲保身，因为这种做